愿苍苍事了功成独汉江，烟茫茫杯中月影笑荒唐，谁许我策马江湖闯四方，谁醉遍天涯梦醒不见故乡。西林下起秋凉雨问我窗，阿雪，人人阿雪，人人帮为方惆怅是轻狂。我现在坦白便不算骗你了吧，你说你一个堂堂天窗首领，本应心机深沉的很，怎么我说什么你都信呢？相见恨晚心未晚，不再辜负四季花，将古道西风瘦马欢笑，桥流水人家。万里河山万家灯，往事如烟浪淘沙，将平生霜雪与君煮酒烹茶。阿雪，他都快死了。他怎么了？我有一个法子可以救他，不过要用你的性命去换，你敢不敢？求之不得。回答得好，温客行，我答应过你要把周子舒救回来。我叶某一生不负于人，我这就将六合神功传给你。对不住了，你还不是一样起心要骗我？我骗你这一回也不为大过，留下来的人才是最痛苦的。你是我的师兄，别让我这一回吧。六合真气酷烈狂死，非血肉之躯所能承受，必须有人甘愿牺牲作为炉鼎。炼化真气后反输给练功者，才能破而后立，跳出生死玄关。但此人却会经脉尽毁，一夜白头。曾有人做了这牺牲，以致我不得不带着这天人合一的诅咒活了这么些年，原来是为了成全今日安讯少年时，总有少年。脚下不禁长江滚滚来，风刀双剑皆不惧，只要你我还在。得几高可是几秀，不知无数亦无爱，但得一知己未经风尘无奈。人山高水远，在我眼。